好，为大家展示的是 JVC 前置翻转 CD 的机型那我们已经改装成蓝牙音乐主机，为大家展示这个蓝牙的音效他来听我的演唱会，在17岁的初恋第一次约会，男孩为了她彻夜排队，半年的积蓄买了门票一对。我唱的他听歌不睡，我唱的他心醉，谁在远走高飞？我唱的他心醉，我唱的他心碎，他努力不让自己看来很累。好，展示到这边，谢谢各位的观赏。